Model Y 上的车载床垫有没有让你选花了眼？兼顾舒适收纳，我今天给你推荐一款 Tascam 的车载床垫。材料上采用的是高回弹的记忆棉。如果你厌倦了充气床垫的收纳的繁琐流程，那记忆棉材料的床垫的确是懒人必备。只需要简单的展开，几秒钟的时间，你就可以立马得到一个移动的豪华大床房。质地松软且有弹性，能够给睡在上面的人提供不错的支撑。考虑到记忆棉床垫在清洁上的弊端，差点忘了还有一个床笠和枕头。作为床垫的配套，套上之后自然也是严丝合缝的。床笠呢，我还是建议用，一来套上去的工序实际上并不复杂，但更重要的是，在不小心把床垫弄脏之后，你可以把它拆下来清洗。看完使用体验，我们来谈一谈收纳。讲道理，这一套床垫是我目前见过的记忆棉床垫里边收纳设计的数一数二的。虽然核心的方法还是摆脱不了一个卷字，但床垫在对折之后，分别在头、中、尾3个地方设计了固定的魔术贴。这样的好处是让你在卷它的时候，并不会出现左右不对齐的情况。而当你卷到床头的硬板的位置，这一块魔术贴会不偏不倚地出现在你的面前。你可以像我一样，利用一个巧劲儿向前一推，它就恢复出厂设置了。收纳好的床垫就像一个超级大号的面包，它正好可以被放到 Model Y 的后备箱的下层储物空间里，盖上盖板，就像一切都没曾发生过一样，挺好。无论你是想中午在公司小憩，还是周末去户外露营， Tascam 应该是我接触过的最早的特斯拉周边床垫的品牌了。2021年我的 Model Y 刚刚提车，买的第一套床垫就是他们家的，中间也不断的优化迭代了好几个版本，而现在我手里这一套已经有着非常不错的体验了。那以上呢就是本期分享的全部内容，我是春森，我们下一期再见。